请教彭总裁。我们现在请彭总裁。啊，彭总裁，请教你哈、哦，现在开放试办了、哦、这个超市、啊、超商、啊、来这个进行、啊、外币包括人民币的收兑业务啊。两个问题，第一个，其他国家有开放一般的这个超市做这种外币的收兑业务吗？然后你虽然说提到有它的好处，但是它的这个其他风险在哪里？你有进行必要的好管控吗？跟学员报告呢，因为其他国家呢，在市场上我们常常会看到 money exchange， 那我们也希望说在银行停止营业的时候能够建立 money exchange， 但是我们去找这些做 money exchange 的大的国际上的这个连锁商店呢，他们来评估之后呢，觉得台湾的 ATM 太多了，所以他们去做这个 money exchange 都赚不到钱，他们在台湾呢没有意愿来台湾推展这个 money exchange 这种小额兑换的事情，所以我们觉得说，我们希望人民币不要让到台湾使用，一定要让它有比较兑换的管道。所以我们再去找超商呢，在入客常到的地方，那么他去收兑人民币，这个动机是这样。这是您提到的，哦、好处嘛、啊，就是要避免外币，包括人民币，尤其人民币是、哦、在国内、哦、变成一般的流通嘛。是、哦，因为外币还是指定银行、指定机构、哦、才能进行的业务嘛。是，哦那现在你开放超市，那这个超市它本身也是一个集团，这个集团也有国际跨境的投资、哦、金融的这些往来，那会不会说合法掩护非法，让它跳过这个银行业者，它本身、哦、就是这个另一种变相的自营的一种、哦、银行业务？尤其汇诶，这个汇兑业务会不会有这种风险呢、啊？跟委员报告呢，不会有这个风险。我们不会，你怎么管控的？他现在收的金额、啊、基本上原理是这样啊。你外国人来拿外币来，好、啊，你在台湾不能直接使用外币，所以必须兑换成人民币嘛，诶、欸、台币嘛。对。那这个世界各国都是这样做，没有错啊，给方便啊。对。但它是只收外币，不能再兑外币出去哦。对，哦，他万一如果再兑外币出去，或者用地下方式，他这个钱不缴到银行，哦，也缴到我另外那本账，那本账呢，哎，我需要人民币，所以那本账呢你看不到，央行看不到，银行看不到，这个财政部看不到，但是他自己呢有外币，然后这个在台湾拥有外币，在那边哦需要外币的时候，哎，他就两边通啊。就是把这个现在已经行之有年的这个银钱业者、地下银钱业者的国际汇兑，好、哦，你让他以合法掩护非法，有没有这种风险啊？你如果说没有，我就相信你。但是有一天有的话，历史会记你一笔啊。给我们报告、哦。因为世界上没有开放超市在换外币的啦，没有啦。可以在超市的地方，好、哦、有银行业者去弄一个好、哦、自动的兑换机，哎、欸，这个兑换机或是有人在那边服务嘛。可以这样啊，就像我们的机场哦，银行去那边设一个柜台，这换呢、啊？你怎么可以让这个超市业者、一般的商人自己也在经营、自己在从事这个外币兑换呢？外币兑换他如果只帮你说哦，不帮你付，这个 OK 哦。但是万一呢，风险在这边产生嘛，你保证没有就好，因为这个我没有看到哦，抓到的时候是天下大事情啊，哦，他会不会这样做？哦、如果照你这样道德风险都没有的话，台湾没有食安问题啦。Okay. 哦、你看那个集团企业多大，国际跨国的大企业在台湾搞食安问题，哦，这在中国是马上枪毙啊。但在台湾呢，有钱最后没事啊，民赔搞高，对不对？哦，给委员报告呢，专委会密切注意，风险蛮大的，我们会注意委员提醒的这个问题、哦，而且让它变成更自然。我都可以到超市去兑这个兑换、哦、外币的，
那这个外币在台湾不会流通吗？反而促成流通哎、欸，因为大家变成一般接受性的提高，一般可接受性提高啊。你现在拿外币出来，人家觉得哎、欸，你有犯罪哦，你在干什么？他没有啊，我在超市换的啊。哦，哎、欸，大家也不没有没有知识的人，以为说这个是习以为常，慢慢就习以为常，更严重啊。像委员报告呢，超市只收，这不是只有哦，从协理上考虑到的一个疑虑啊。哦，对人民币，台湾很多人是很敏感的，是，哦，是很敏感的，哦，但是政府呢，对人民越敏感的事情，好像做的越，哦，越视为当然啊，好、哦，世界上哪有一个国家忽然间所有银行都挂起红布条，哦，嘿，赶快来这个进行人民币存款，好、哦，全金融界的运动就帮中国搞人民币的存款，嘿。哪有这么听话的？所以习近平对台湾不要那么不客气啦，你应该感恩啦。当然对我告贺呀，台湾人对日本人是他有急难的时候捐钱给他，但是中国呢是他政策需要的时候呢主动全面配合。哦，得到什么好处？赚了一点短期的利差，但是整个经济金融结构是不是因为这样而被扭曲？有没有去防范？好，接着下来啦，来看中国跟台湾的经济成长率。哦，难得二十年来啊，哎，中国经济成长率在降低，台湾经济成长率在提高，对不对？哦，最主要因素吧，油吧，能源嘛，最主要因素吧，中国内部的经济结构已经产生量变，开始变成质变嘛，哦，它要这个进口替代啊，啊，所以我们的三角贸易在这边越来越困难嘛。哦、所以台商要回流啊，哦，那中国的我本来认为说他会比现在更惨啊，但是他就拖啊，你看他最近那个穹顶之下那个短片，你看到没有？好、哦，他用牺牲不会讲话的，牺牲不会跑掉的土地资源环境的这个成本，哦，来缓和他经济的危机啊，但是很惨啊。他肾脏病现在到金门去医院，很多医生都转为肾脏科啊？为什么？因为中国人要到金门来医肾脏病啊，要来洗肾啊。因为中国的肾脏病也是国病啊，台湾也跟着肾脏病变成国病。哦，嘿，两边都在比这个坏的，就是跟着坏的。从这边从金融上，我看到危机耶。哦，短期这样缓和一下，穿几条腿啊。我本来预计这个马英九的历史定位就是 3.09 经济成长率，哦，八年了、啊，现在提高也是4.25而已啊，好、哦，因为去年3.74啊，那2015估计3.78啊，虽然说这个 Global Insight 的是3.6嘛，哈、哦，对，好、哦，但是也都是这个比过去高一点的，所以出现了这个逆转，来看。就2013、2014，它降低，我们提升。以前都是这样。因为它这个减少1%的经济成长率，台湾要降多少？6%啊？零了。零哈？0.6%。百分点。0.6嘛哈。好、哦，所以关系就是这个关系系数就是达到这个，好、哦、达到0.6。那这是以后是长是会维持下去呢，还是短期的？你的预估呢？你说大陆？哎，对啊，所以这个关系、啊，这个我跟委员。2013、2014，它下来，我们上去，这个新的一个转折趋势，因为会继续下去吗？你知道一到二，那是100%，二到三是50%。所以大陆是不可能以那个10%几的成长率持续成长，成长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经济成长率一定会下来。所以中国大陆现在它要 rebalance， 以前是靠出口、靠投资。不是，不要再分析这个，你就说这样的一个新趋势会继续吗？如果继续，就反而我们对它的依赖度啊。也就是说，但是我当然另一方面，我们担心这个台商因为那边工资高了，所以回来，好、哦，台湾的工资相对就没有那么高了，就回来了。哦，那边这个。环保的等等的要求提高了，啊，税也要加了，啊，所以他回来台湾，哎、欸，可以回来了。但回来他没有提升啊，
哦，回来是原来在台湾没有竞争力的出去的，现在回来反而相对有竞争力，是台湾基本结构体制退步才让他才愿意回来的，变成这样子的，不是他基础提升以后有国际竞争力哦，然后所以他回来了，这是另一面的，这一面这个经济成长你看不到的，好、哦，但是这个趋势你预测不出来，好、哦。那2015大概也不会太好，也不会太坏，就这样平安就是福啊，应该是这样子吧？因为你所谓的这个所谓的什么新平庸，哦，平庸，哦，新平庸，对，新平庸嘛，其实台湾早就早就平庸了，低度成长，哎，低度均衡了，哦，进入一个低度均衡的阶段，好、哦，弄一个新名词，什么平庸，低度均衡啊，这是人类经济共同的，哦，这个困境啊。因为经济世界的市场就资本主义的发展能够发展的这个市场本身就能够用的扩张方式就到此为止啊、哦、这些呢因为分配问题老是、哦、老是搞这个搞不好嘛，分配搞不好你要市场要再进一步的扩张就要等很多很长的时间嘛、哦、过去这个技术没有成长的时候就用战争啊、哦、消灭人口啊，那技术成长的时候、哦，这问题来的是贫富不均啊，好的更好，坏的更坏啊，不及那个程度的时候，大家通通下来啊，都能挺啊，有这个困境嘛？哦、所以两边的这个时间到，很抱歉了、啊。那我用这样的一个开始要问，接着两岸经济关系，我们要怎么做才会立于不败之地，才不会这个倾斜到对他依赖，造成他可以以商逼政，以经触统。好、哦，我们在担心这个。他们要自由民主才能够幸福快乐、哦、经济成长是短期的，也可以不要说作假，也可以用很多技术一两年把它提高啊，但是结果接着以后呢不是这样吗？那 swap 我们两岸的 swap 现在进展怎么样？ swap 现在我们在努力了，因为在努力，他会用拖的方式让你永远得不到、啊、他会不会心理上我讲不讲出来，我跟你直接货币对货币，我就承认你的国家主权啊。所以有在讲不出来，但是他就用拖的，那我们傻傻的配合他，讨好他，哦，他要怎么样就今天要他要就给他，最后我们都拿不到，会不会有这个问题？这我们继续再跟他沟通，继续沟通，这要透明、欸、要告诉全民呐、啊，哦，那不希望哎，炸灯哈、哦、早一点断了、啊，没有希望的。没有希望的事情不要再这样拖下去啊，早点断啊，不然你都一条便宜一条便宜，好、哦、我们银行一直去一直去，有一天去好、哦、要出来困难了，去容易要出来困难的，没有 swap 这国那国际金融的这个竞争力的，人家其他国家慢慢的 swap 一直谈啊，哦，那中国他也是希望当强势货币，他也要跟美国抗啊，所以他一定会跟其他国家谈这个直接进行 swap 的，那台湾如果落后的话，那就不利嘛，如果能够抢先的话当然是我们优势之一嘛，不是吗？好，这个继续努力了，好，谢谢。我们现在